每次进到秋冬，特别是圣诞节前后，我们就看到圣诞红到处开，然后你就看到我的头上有一顶红帽子。但是我们不希望看到你的眉间、你的鼻翼有红色的脱皮。如果你真的搞懂怎么样皮肤健检，真的搞懂怎么样照顾你的皮肤，你的脂漏性皮肤炎就会好。这里来持续进入接近圣诞节哈。圣诞节就是圣诞红的时候，圣诞红就一堆人脸红红的时候，所以我们就会在网络上看到一堆脂漏性皮肤炎的朋友。哦，对不起，要先讲一下，我是摩羯座皮肤科医师，只讲科学证据的宋医师哈。我们这一集要来讲脂漏性皮肤炎，讲说那个，你去看脂漏啊，然后医师跟你说不能根治啊，你去看到处看啊，然后这个医师那个医师看了很久，然后维持很久，然后又会痒然后。A 医师说你脂漏间全都要擦 A 酸，然后擦完以后你又开始痒，然后 B 医师就说，你擦完 A 酸开始痒，现在擦点类固醇，擦完类固醇以后，C 医师又跟你讲你的皮下包菌起来了。身为一个真的很资深的皮肤科医师啊，我大概在2000年的时候就当上皮肤科主任，然后我们那时候一直读 paper， 你看啊，我最近帮大家 review 一下，眼睁睁看着脂漏性皮肤炎的治疗哈。它其实已经进入新纪元了，可是大家的想法还是在旧纪元徘徊，我就觉得有一点紧张。新纪元跟旧纪元的差异，我们先来谈旧纪元好了。最标准的旧纪元是这一篇哈，这是2011年写的，它很清楚告诉你，就是传统我们皮肤科医师的想法很简单，就是皮屑芽孢菌把你的皮脂吃掉，然后分解成脂肪酸，脂肪酸伤害你的皮肤，然后就产生脂漏性皮肤炎，很标准，就是皮肤发炎了。可是即使在这样子很辛苦的情况下，我们一直想要杀那个马拉塞西亚就是马拉色菌，但是开始在差不多2019年就开始有医师在反省，说我们是不是不要只杀马拉色菌，它到底是果还是因还是共果了哈？那结果这篇文章，我觉得这篇文章写的不错，是因为他在2019年写的时候，他就告诉你说，在脂漏性皮肤炎的治疗里面有2个可能，第一个马拉塞西亚 furfur 就是那个。俗称的皮屑芽孢菌或马拉色菌这个东西，它很可能只是一个皮肤屏障失败以后的一个果，所以如果你重建的皮肤屏障这个部分，你可能就让它不再那么畅秋啊，不能那么嚣张。然后，于是慢慢的你会发现各种文章2020年虽然还是老调重弹，就说因为皮肤受伤所以马拉色菌起来呀，然后在整个研究就慢慢转向比如说2021年你可以看到那个这时候他还是发现说皮肤的马拉色菌跟那个细菌之间的协调有问题，可是这个协调他就不认为是马拉色菌造成的，他认为是你的皮肤的屏障有问题，然后造成了它的那个整个比例适当再造成皮肤发炎。然后我们再来看在旧时代到2023年还是有旧时代文章，可是他已经开始慢慢在告诉你说，虽然我们还是应该要治疗霉菌治疗马拉色菌。可是你在使用的时候，可能要考虑到病人的服从性，还有他术后不要一直产生发炎，所以我们是不是要考虑重建它的舒适度啊？然后最后到了2024年，我觉得这已经算旧时代的最后一篇了就是他很清楚告诉你说，他怀疑，因为很多人即使有很少的马拉色菌，同样的故事发生在酒糟里面，各位可以发现酒糟跟毛囊螨一样，有人有问就是酒糟好像是毛囊螨造成。可是有些人毛囊很少也酒糟，有些人毛囊很多也不酒糟。这篇文章他在谈的，这是一篇很重要的旧时代文章。他在谈的就是他发现，皮屑芽孢菌多或少好像跟脂漏性皮肤炎没有什么关系。为什么区分旧时代跟新时代很重要？如果你的想法整个就是在杀人，那没有把人杀完以前，世界是不会和平的。可是如果你的想法是在教育，那人类虽然很多，还是可以和平相处新时代的图我们就用不同的底色表示这篇是2022年出来，刚刚我们看到那篇2024年的部分已经告诉你，他强烈怀疑皮屑芽孢菌可能跟那个脂漏性皮肤炎的严重程度无关。那这篇他事实上告诉你说，如果你2022年比刚刚那篇早2年他认为说，除了在处理皮屑芽孢菌以外，我们是不是要做一个长期的思考，然后帮你好好的重建你的皮肤管理，这样皮肤科医师谈皮肤管理然后。这一篇是2024年，就跟刚刚那篇的时间差不多就是告诉你说，他同样发现好像真菌跟细菌有关，然后整个的跟环境有关，因此它很可能不是我们所谓的那个杀霉菌像马拉西亚 furfur 这种东西，这种反复的产生的问题而是你必须去思考它的免疫，它的整个微环境群那说到微环境群
皮肤屏障微环境群，大概从2020年以后就开始变成皮肤科的显学，大家开始在思考如何重建你的皮肤屏障哈。那这边比较有趣的是他去抓那个成人跟儿童的脂漏性皮炎，因为两者都有脂漏性皮炎，可是两者表现不一样。婴幼儿的脂漏性皮炎通常在出生后差不多3个月出来，然后到6到9个月以后，它就自然消失哦。那它属于一个自限性的疾病。那如果皮屑芽孢菌真的是脂漏性皮肤炎的肇因，那理论上婴儿一旦获得了脂漏性皮肤炎，它应该一直发作才对，因为脂漏性皮肤炎都在，你也没有那个皮屑芽孢菌都在啊，你有没有去杀它，对不对？那为什么婴幼儿会变成自限？那他这篇文章就从这里面，然后去重新帮你思考说，也许是宿主的皮肤的屏障结构哦，这是一篇2024年的文章，可以帮助你重新思考，说不定跟皮屑芽孢菌关系真的不大哈。然后我们又抓到2025年的一篇文章啊，它同样啊，你会发现整个故事新时代来到，大家开始谈那个皮屑芽孢菌跟宿主的那个屏障关系哈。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简单讲就是如果你够强壮，它就弄不了你这样。那这件事情不止发生在脂漏性皮肤炎这边，其实也发生在酒糟那边。就10年前大家还在那里拼命杀盲肠螨，可是这3-5年大家已经开始在怀疑。沙螨可能不能治愈酒糟了哈，所以其实也在那边酒糟那边也在思考重建皮肤屏障哈啊，最后来到一张超级无敌非常大哈的2篇文章哦，这一篇是2025年的哈，然后他是告诉你说，他发现真的屏障有关，他是用一些化学的方式去查哦，然后他发现角质细胞除了是皮屑芽孢菌的那个受伤者，就是被皮屑芽孢菌破坏以外。它其实本身可能会诱发一些免疫反应哈。那之后，我个人最喜欢的其实这篇是JAMA哦，就是我们皮肤科算是蛮圣经的一个杂志啊。然后他在2025年他去找的那个美国的大型健康库，有点像我们的那个健保，然后抓了2000万人，然后其中有70几万笔哈，就是在讲那个脂漏性皮肤炎，就他发现很有趣，就是。根本是你的皮肤的屏障有问题，因为脂漏性皮肤炎的人，他可能同时会比较容易罹患异位性皮肤炎，同时比较容易罹患圆秃啊，然后一般的接触性湿疹啊，然后肝癣啊、酒糟啊这些。换句话说，这篇文章基本上用了非常大型的数据哈，你就把它想象成2000万人里头抓70几万人来看，然后确立了说，脂漏性皮肤炎很可能是一个皮肤屏障的问题，而不是皮屑芽孢菌的问题。各位很耐心的看到这里，你们就值得听一个故事哈。其实医疗这件事情跟人类是息息相关的。所谓人类息息相关，它跟人类的习惯、人类的知识、人类的所有东西都有关。常常在脂漏性皮肤炎病人，我都会跟他们讲一个故事啊。想象一下，你在纽约的市中心开了一家餐馆，然后因为餐馆就有厨余，所以你就把那个厨余垃圾桶放在很大的箱子，放在那个后面的防火巷。因为有厨余嘛，所以自然就有老鼠啊、蟑螂啊这些害虫。那纽约市卫生局很严谨，他就会没事来抓你，不可以有老鼠、蟑螂。那为了要把厨余放在那里，又为了要把老鼠、蟑螂控制掉，所以你就必须撒杀虫剂啊、灭虫药啊、灭鼠剂这样。可是灭鼠剂有可能污染你的食物，造成你的厨房有问题。换句话说，如果你在这个状态下，你会发现老鼠是不可根除的，蟑螂是没办法杀完的。但是你的灭鼠药也是不能禁止的，然后你就永远都在那里杀老鼠啊，然后避免污染厨房，杀老鼠，避免污染厨房这样的环境啊。我就问我的病人说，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垃圾不落地，你没有老鼠，也没有蟑螂，你就不需要去灭鼠。换句话说，我们在面对不管是酒糟还是脂漏，不管是面对盲肠螨还是皮屑芽孢菌，甚至是青春痘、痤疮杆菌，他们现在3个的那个相关的文献其实还连得蛮紧的哈，就是说他们3个目前都被认为是皮肤屏障的问题，然后只是3个作乱的角色不一样，一个叫做皮屑芽孢菌，一个叫痤疮杆菌，一个叫做那个盲肠螨。但是如果你有能力重新建立你的那个皮肤屏障，比如说你把你的那个后面暗巷子的那个厨余桶拿走，然后每天就是定时清理厨余，你就再也没有盲肠螨，你没有皮屑芽孢菌，你也没有痤疮杆菌，所以你的脸就不会红，不会长青春痘，也不会脱皮。这个就是刚刚那些新时代、旧时代的文章慢慢累积起来，告诉你的社会经验。那
既然是舒服机械小老师，我当然要给你看证据啊，不是看理论，是看理论大家都会嘛。你可以看到这篇是这样哈，这是我们用重建你的皮肤的状态哦。你可以看到一开始亮晶晶，然后下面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东西，然后重建一次哈，就是教这个病人回去洗脸啊，然后稍微擦点安全的 cream 啊，然后去运动，1个礼拜他就可以到这个状态。好，然后下面的白白的东西稍微清掉，这只是稍微而已哈。那我知道大家都想要看的是真正的情况啊，你可以发现他的鼻子稍微红红的，血管丝有时候膨胀起来，表示它局部的真皮压力很大，然后把血管挤压起来，有点像你挤了手以后整个手就变红这样。你会发现它的血管丝就稍微松掉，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整个皮肤就稍微比较松一点哈，就是看到它的这个哈，就是整个皮肤比较松一点，然后开始有点纹路，然后它的皮下血管的发炎状态也会比较好。这个要告诉各位的就是说，我们能够重建你的皮肤屏障，也许你的脂漏性皮炎就能痊愈。有肌肤问题找舒肤机械，让科学证据找回你的肌肤自信。我们下次见，请点赞、订阅、分享啊！